而同样极力要突围的，还有智慧型手机大厂宏达电。下一代的大萤幕机种 One Max 外传说就在10月17号就要现身，而目前已经通过了 NCC 还有中国官方的检验核准。而现在呢，耳机大厂 Beats 的营运长就在此时送暖，透露说 One Max 还是会搭载 Beats 的音效。而法人就认为说，这款手机可望来挹注宏达电9月份的营收，来站上200亿元的水准，也因此周五公布的财报跟营收可望低空飞过。And this now raises the question if we are still going to get Beats audio on the next versions of the HTC smartphones, if any, or if this is just not allowing Beats to not be exclusive to HTC on smartphones. 宏达电和美国耳机大厂 Beats 在9月底正式宣告分手，不过双方的合作关系似乎还是进行式。Beats 总裁伍德透露，最近将推出的6寸大只佬 HTC One Max。还是会搭载 Beats 音效，而这款手机日前在中国已经通过认证，9月30号也以型号803S 通过 NCC 认证，代表上市不远了。外传10月17号就会现身，是看得清楚吧？就这样子，那其他的功能应该跟小手机都一样。因为我想要一只手，然后就边滑，可是6寸的话我可能会拿不住。至于 One Max 的规格，外传将搭载高通 Snapdragon 800处理器，64GB 的储存空间与指纹辨识功能，属于高阶机种。不过市场上已经有大手机卡位，以 Sony 的 Xperia Z Ultra 6.4寸最大，主打轻薄防水。三星的 Note 3则搭载智慧的触控笔，外传空机价和 One Max 一样，都在2万块出头。法人认为 One Max 的推出时机嫌晚，但也有分析师认为有机会抢攻欧美的耶诞旺季。带动第4季营运，并且在提前拉货之下，挹注宏达电9月营收站上200亿元的水准。周五公布的财报营收可望低空飞过。至少就是说，消费者想要选大荧幕的时候，他们没有缺席。会不会带动 Q4 的话，我觉得这就是说有蛮多因素要考量。意思是说，他自己在供货上面的稳定度能不能达成？不过，对手三星近期为了供货稳定，扩大对台湾厂商试单。最新消息，就连联发科也将在明年提供三星包括双核以及4核心的解决方案。看来宏达电也得在供应链上多下功夫，才能因应未来考验。这杨振洪荣斌台报道。We could have had a single button that the guy who did the IBM keyboard design didn't want to give us our single button, and so we programmed at a level that you had to do. It was a mistake. 微软领导比尔盖茨上个月底在哈佛演讲，为30年前电脑重开机的按钮设计公开道歉。比尔盖茨创办微软已经有38年之久，如今随着执行长鲍莫尔即将退休，董事会成员也酝酿将他从公司踢走。What does it mean to be a chairman? It means you set the strategy for the company, you oversee the chief executive, you pick a new one, you get someone ready in case the chief executive has to go. And in all these cases, he's done a really poor job. 路透社报道，微软20大股东中有3位正在游说公司董事会，要求比尔盖茨不再担任董事长，认为盖茨阻碍了公司采取新策略，新 CEO 的权力也会受到限制。不过3个人的持股合计达到5%，盖茨目前的持股则是4.5%，还是微软的最大个人股东，地位短时之间不受威胁。而新执行长空缺是微软目前更紧迫的问题。Who will replace Microsoft's Steve Ballmer? There are a lot of names rumored to be in the running, but only one is apparently at the top of Microsoft's wish list. He's Ford CEO Alan Mulally. 福特执行长穆拉利任内推动福特的转型，成了美国唯一一家不需要政府拯救的大型汽车公司。外界期待他能够带领微软重生。不过他本人2号接受访问时，再度否认将跳槽。微软的转型之路备受考验。手机的平台跟旧的 PC 的平台需要的人力的能力还是不太一样，这是第一个可能要克服的。PC 本业疲软，在游戏机战场也屈居下风。路透社最新调查显示，40岁以下的美国消费者想要买进 PlayStation 4占41%，Xbox One 则是27%。现在就看新的 CEO 人选出炉，能否带领微软走出困境。这杨振宏斌台报道。